1977年9月18日，英国德文郡警局接到一个与众不同的报警电话，报警人是个年轻男子，他声称自己被前女友绑架囚禁，强奸了整整3天3夜，被拴在床上，被迫试图使她怀孕，他答应娶绑架者后才设法逃脱。而他口中的这个前女友正是赫赫有名的怀俄明州世杰小姐，万千少男心中的梦中情人，人称欧洲林志玲的乔伊斯·麦金尼乔姐。一个外貌极其普通的男人说自己被林志玲强奸了，于情于理说不通哈。而且在那个年代，只听说过男强女的，没听说过女强男。这件事很快引起警方的高度重视，没多久乔姐就被带走询问调查，牵出了更惊人的泪幕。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娱乐矿工，挖你不知道的料。本期我们挖一个新坑，聊一些娱乐圈里的硬核狠人。小姐，乔姐在北卡罗来纳州明尼阿波利斯长大，在那里，她在小镇高中完成了加速课程。她声称自己的智商为168。乔姐在东田纳西大学获得文学学士学位，然后在杨百翰大学攻读戏剧硕士课程。结合她26岁攻读博士这个事实来说，这个智商有点虚高。不过另一方面，乔姐金发碧眼的甜美外表是十分能打的。1973年，她荣获俄明怀州的选美小姐比赛冠军，还在洛杉矶混了一段时间的娱乐圈。在拉回乔姐被捕的夜晚，她被带到警局后，想要见男方一面，但不知道是不是有心理阴影啊，男方恳求警方保护自己，那是双方自己说自己的，再没有交流。男方名为科克安德森，为了方便展开，我们就叫他森哥吧。在警局的两人是各执一词，森哥说自己是一名虔诚的摩门教徒。1975年，19岁的他遇到26岁的乔姐，当时乔姐正在犹他州杨百翰大学攻读博士，江湖传闻该校相当于摩门教摇篮，两人相遇是场意外。由于乔姐不能同时迷上摩门教和森哥本人，导致了二人分手。但没想到乔姐对他念念不忘，几年后还将其绑架囚禁，进行了惨无人道的强奸。这里简单介绍一下摩门教，众所周知，基督教有很多奇奇怪怪的分支教派，摩门教是其中之一，而旗下再分支出来的摩门教基要派，简称 FLDS， 则是其中最著名的，凭借奉行一夫多妻制臭名远扬。没错，21世纪在号称世界灯塔的美利坚，依然有一小撮人坚持糟粕，在违法的边缘反复横跳。因此现在很多人把摩门教视为邪教。诡异的是，奉行一夫多妻的同时，摩门教又要求教徒秉持清规戒律，比如说严格禁止婚前性行为，这也成为乔姐讲述二人分手的主要原因。乔姐的描述中，她和安德森相识后一见钟情的二人情难自抑，很快相约共赴生命的大和谐。然而在结束之后，处于闲者时间的森哥突然想起心中的摩门教，于是他内心煎熬，十分后悔自己触犯戒律的行为，对教中大祭司坦白了。大祭司很生气，小年轻怎么管不住自己的小兄弟呢？信了咱们教，等到结婚想要几个还不行？他觉得安德森还可以拯救一下，于是强行拆散了这对鸳鸯，把森哥留送到英国去了。可是咱们乔姐是个情痴啊，森哥突如其来的道别让他觉得是宗教的压迫，使得他失去了爱人，两个人还是相爱的，对方只是等着他拯救。于是乔姐毅然决然放弃学业，奔走在各县杂志拍摄，走学捞金，聘请专业人士打探森哥在英国的动向。终于在1977年，乔姐攒够了钱，没有任何犹豫，雇了2名保镖，租了私人飞机，火速前往英国。那是1977年9月13日，乔姐终于见到爱人，他们共同秘密前往郊区，那里有一间小屋，是他们约定好相见的爱巢。俗话说小别胜新婚，何况是分离了2年的爱人。乔姐二话不说就要上，森哥却提出了一个要求，把我绑起来，就现在。森哥其实是觉得自己在对乔姐的爱和对信仰的虔诚之间左右为难，只要绑起来他就不是主动的，这样就不算背叛信仰，能和乔姐坦然共赴生命的大和谐。乔姐一听也从善如流，反正绑手也不影响小老弟，他一绑了之，和安德森嗨了个3天3夜。在3天灵魂肉体的深入交流后，森哥还是觉得自己不能背弃信仰，于是乔姐决定要和他好聚好散。没想到这小伙子不讲武德，去骗去偷袭，出了门就报警自己被强奸了。下面就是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的罗生门时刻。森哥一口咬定被乔姐的保镖拿着枪绑架，又被五花大绑困在床上3天3夜，全程都在搏击运动，还声称乔姐非要给他生猴子，不会怀孕就不会停。乔姐表示这一切都是为了爱情，是你主动要求的。森哥表示你强奸我3天3夜啊，乔姐你不是自愿的吗？我看你兴奋得很。森哥你用枪逼迫我。乔姐那是仿真假枪，吓唬其他摩门教徒的。司法系统一脸懵逼，还没想好怎么判决呢，媒体开始凑热闹了。
要知道，这种女强男的新闻，任谁错过都会用整个职业生涯来后悔。美国人在英国搞了幺蛾子，还涉及到宗教、男女平等之类的敏感话题，主流媒体不敢作声，小媒体可不管那些，大招猛料一期接着一期。再加上乔姐自己是混娱乐圈的，相当会贩卖亮点。比如乔姐被抓进去移交法庭的途中，她突然开始表演，隔着玻璃搞了张纸条向外界求助，写着我是冤枉的，一切都是阴谋，我们两个发生关系都是自愿的，根本不是强奸。至于为啥能凭空变出一张纸条，据传她自己透露是偷偷在狱中写好，藏在某个能塞东西的地方带出来的。具体是哪个地方，大家自己去猜想吧。随后他又在法庭上说出足以被后人引用几百年的证词，我爱他，我用咬和身体来拯救他，我敢大胆地说出这些，因为这根本不是犯罪，况且我3824、36的身材用得着去强奸男人吗？不仅如此，他还通过律师联系了更多小报纸，表示可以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公布出来，主题是女子为真爱不远万里拯救被邪教控制的男友。每日快报强势响应，成了乔姐发声的主要阵地，钱都被一家报纸赚了，肯定有竞争对手不服气，于是快报的老对头劲爆立刻站队，从深挖乔姐个人作风的角度质疑，一个作风开放的女人，她说的话能信吗？两家报纸劲爆更上场走下三路，所以也就更加劲爆一点。当时的记者为了搞大新闻也是拼了，竟然联系上了乔姐的前男友史蒂夫。史蒂夫远在洛杉矶，对案情啥也不知道，但他手上有乔姐的1000张果照，果照这个东西10张就足以毁灭一个明星了，想想冠希哥吧。更何况1000张，这下子快报发爱情故事，劲爆发情爱照片，两家报纸 PK 谁更吸引眼球，不用我说了吧。不过要说乔姐是一个不一般的女人，曾自称智商168，26岁读博士，就在英国还在为此事吵得不可开交，热火朝天的时候，作为当事人的乔姐竟然作假身份，乔装打扮成聋哑人途经加拿大逃走了。初审结束2周后，她在英国申请了保释，然后带着买故事赚来的钱火速逃回了美国，刚落地又双若卓被抓了。不过这次是因为伪造护照罪，乔姐再度被控制后，英国并没有要求引渡，而是根据当时的法律判了乔姐猥亵不算强奸。作为一个圈内人，乔姐也算得上是当时的顶流了，但一介素人森哥惨了呀，被顶着讨论这么久，生活都受到骚扰，于是他决定不继续追究责任，这件事就这么不了了之结案了。案子是结了，但乔姐的故事没结，姐是生命不息，折腾不止。回国后她不仅没消停，反而把这个故事当成自己的作品，开始到处做演讲上综艺，甚至混进上流社会和富豪大佬做朋友。虽然只活了一年，但也赚到了我们普通人一辈子赚不到的 W。相比起来，森哥就真的是安静如鸡了，家后迅速失联，查无此人，直到1984年才又小小的上了一次本地新闻，不过还是和乔姐有关，大意是指控乔姐还在跟踪骚扰她。后来乔姐还刷过几回存在感，比如卖房克隆自己死去的宠物狗，总之就是非常奇葩。即使经过了这么多年，我们也可能永远不知道关于被害的摩门教徒的真相。不过乔姐在2010年接受导演埃罗尔·莫里斯的邀请，顺利的采访时期录片小报，导演把当初所有英国小报上面关于二人的事情拉出来和乔姐当面对质，还原事件真相。纪录片里乔姐也是金句频出啊，被问到真的强奸了森哥吗，她是这样回答的，我们的乔姐也是非常享受成为大家关注的焦点。据报道，当时记录影片上映，乔姐经常出现在各大放映现场，一到关键时刻她就站起来大喊，我就是乔伊斯麦金尼，片子里的就是我。不过5年后，她试图起诉片子的导演莫里斯，声称电影制片人告诉她这部纪录片会洗清她的名声，但最后却把她描绘成了一个妓女和疯子。不得不承认，这样的人生一般人过不来啊。老夫人现在已经72岁，鲜少再出现在公众视野，直到前段时间有关于她的消息，还是继续在起诉小报导演以及写回忆录。不知道回忆录问世后，大家能否知道当初绑架案的真相呢？这里是娱乐矿工，新栏目硬核狠人将持续更新，大家还想听哪些故事呢？欢迎订阅评论，下期更精彩哦。